出现了故障，牵引车来帮忙。牵引车开始工作。越野轮胎抓地性强，牵引力更大。这个庞然大物对他来说也是小菜一碟，让牵引车带你回家吧。牵引车的威力有多强，那可真是不好说。大家好，我是果粒晨晨，集齐8款就可以拼装巨型挖掘机，我太想拼它了！出来吧，重型牵引车！重型牵引车，这个巨型挖掘机真是太帅了，我一定要把你收集完成。还可以组装地形侦探车和矿石分离车，有3个形态。今天我们来学习一个新单词：重型牵引车 （tractor）。I can drive a tractor。我会开牵引车。还有一个意思是我会开拖拉机。Tractor，Let's go！ 3包积木，1张图纸。重型牵引车主要就是用来拉一些比较重的东西，比如说大岩石或重型机械。它就是一个超大号的拖拉机。重型牵引车拼装完毕。厢式货车出现了故障，牵引车来帮忙。牵引车开始工作。越野轮胎抓地性强，牵引力更大。这个庞然大物对他来说也是小菜一碟，让牵引车带你回家吧。牵引车的威力有多强，那可真是不好说。强者从来不抱怨环境，出发！地形侦探车拼装完毕。地形侦探车像一只大铁牛，加上大铁牛，和我一起勘探地形吧。因为要越野，所以底盘非常的高，前面还有保险杠，上面还有越野专用的探照灯，顶部是探测设备，开始探测。说是在探测，感觉更像一只老黄牛在犁地，这地真是犁得太好了。矿石分离车拼装完毕。矿石分离车开始工作。打开后备箱，可以把矿石收集起来，准备回家喽。工程车我们已经收集了3辆，离拼装巨型挖掘机更进一步了。欢迎加入我的工程系列，1款拼3个形态，你更喜欢哪一款呢？晒出你的工程车吧，关注哦，点赞，下次见，拜拜。